分开走，朕一定要把你送出大周。王姐，王姐，我不想走。你杀人了，知道吗？你不走，宁承恩和文武百官会逼着朕治你的罪。其中一个人受了伤，走不了多远。宁大人说一定要抓活的。快走，云清！淑仪姐姐，你的命怎么这么苦啊？你是天香楼第一清官人，多少公子哥儿捧着千金求见一面都难。为了我们几个姐妹，嫁给这么个恶霸送棍，结果他还死了。500两银子被宁正那顽徒所骗，要不回来，玉莲姐投了河，人现在还疯着。他说当朝宰相宁承恩是他的亲生父亲，只有他敢接这个状子，我信了，但没想到都是哄骗我。也好，死了也好，我也算解脱了。啊！他动了，诈尸了！我的好堂哥，凭你一个宋鬼，也想状告我？不能留你了，你活着对大伯来说是个耻辱。我真的穿越了，原主是恶霸宋冠，靠敲诈勒索过活。母亲是被宁家赶出门的发妻，这他妈是什么天崩开局？还有，梦中那个女人是谁？晴川，你爹是当朝宰相宁承恩，高中状元后抛弃我们母子。他这个人刻薄寡恩，心狠手辣，你一定要离他远一点，不要招惹他。记住，这世道，女人命如草芥，娘是被休的人，死后连祠堂都不能进。以后找个姑娘，可千万要好好对她。我的记忆里，青楼女子被当街掌掴，卖身葬父的姑娘被地痞调戏，寡妇被宗族逼着改嫁，这他妈是什么朝代？女人连人都不是。你别过来！我说过，什么时候状告宁正，拿回姐妹们的500两，才与你圆房。这10日你几次用强，我都以死相逼，今日也是。刀放下，这原主是有多混蛋，才能让如花似玉的姑娘怕成这样？今晚不打你，不碰你，有吃的吗？少在这儿假惺惺！你之前哄那些苦主也是这样，先装真诚，再套近乎，最后连骨髓都给你吸干净。行，那换个问题，知道宁正现在人在哪儿吗？你问这个做什么？我得弄死他！淑仪姐，他脑子是不是被砸坏了？他不让我活，我也不会让他活。你知道被休出门的女人死后连祠堂都不能进是什么滋味吗？你那些姐妹被骗银两，走投无路，至少还能抱团取暖。我娘被休之后，孤零零一个人把我养大，到死都没能回去。这世道，女人命如草芥。你们天香楼的姑娘被欺负了，敢告官吗？告官？我们这种人，告完了还要被骂一句娼妇，也敢状告良人？不对劲，你什么时候同情过穷苦人家了？你又想耍什么花招？如果我说有一条律法，不管你是青楼女子、寡妇、被休的妇人，只要被欺负了，都能告，都能赢，你们信吗？哪有这样的律法？现在没有，以后可以有。淑仪姐姐，你不要信他的，他又在哄骗你，想要你的身子。沈淑仪姑娘，你嫁给我是因为我答应替你告宁正，对不对？是。那我现在正式告诉你，这个案子我接了。真的吗？莫不是又是哄骗我的手段？淑仪姐姐一定又是哄骗你。不是为了你，
而是为了他，也为了我自己。他到死都想回宁家，我要让整个宁家完蛋。这吃人的世道，我要改一改这狗日的律法。我要让这大周朝的每一个人都能挺直腰杆走在街上，被人欺负了敢告官，告官能赢。他说的这些律法是什么意思？他在说什么？我听不懂。你真的要替我们讨公道？不是替你们，是和你们一起。沈姑娘，你信不信这世上有一条理叫天理，有一杆秤叫人心？你要是骗我，我不骗你，但我得把丑话说在前头。这条路很难，宁正背后是宁远山，宁远山背后是宁承恩，宁承恩背后是这整个官场的规矩。我要对抗的不仅仅是宁家，是几百年的规矩，更是整个大周皇朝的官场。那你图什么？他要对付宁家，我有一种预感，这个男人或许是救云清希望。人人生而平等，生命平等。我要让这大沟朝的每一个姑娘都能堂堂正正的活着。你这吹的也太大了吧？这可能吗？万一要是实现了呢？那奴家的承诺也算数。什么承诺？现在我们来说说，先如何告倒宁正。你真的准备状告宁正？我说了，我要弄死宁正，就一定会弄死他，而且我还要拉整个宁家下马。你准备怎么做？先拿宁正开刀，但骗银案证据不足，硬碰硬打不赢，得换个思路。什么思路？沈姑娘，你字写的怎么样？淑仪姐姐琴棋书画样样精通。先拿一个画本，我说你写。这个画本出来，你的名声岂不是更差了？没关系，你就按照我说的写。常规办法已经不能赢了，特殊时期就要特殊对。写好了，这个画本好有趣啊。只是靠这个画本就能赢吗？不能，但我还有后手。什么后手？就从宁正下刀。宁正是突破口，宁远山是目标，宁承恩是终极对手。我要做的不只是打赢一个官司，而是撼动整个大周皇朝的官场。沈姑娘，明天你去衙门递状子，告宁正骗银。可是你不是说证据不足吗？我知道，我要的就是证据不足啊！按照我说的去做，一定会赢的。你去告，他们一定会反驳，一定会有状师出来帮宁正脱罪。等他们讲律法的时候，我再出场。都讲律法了，你出场有什么用？我出场就是逼着宁家主动认错。宁家怎么可能会主动认错？宁远山甚至是宁承恩，会逼着宁正主动认错和赔偿。嘘，小声一点。黄姐，你没事太好了，宁家的那些追兵已经走远了。联系秀衣卫，查一下秦川的情况，我要他们的全部信息。黄姐，这就是一户普通人家，查他们做什么？你还是赶紧回京城吧，这里不安全。我有预感，只有这个男人可以救你。人人生而平等，生命平等。我要让这大周朝的每一个姑娘都能堂堂正正的活着。好，先离开。川子，川子，你没死吧？快，有好活！赵大县衙快帮造诣，原主的好兄弟，两人一个唱红脸，一个唱白脸，专门物色胆小怕事的苦主，敲诈勒索，五五分账。川子，给你带了个天大的好活，卖豆腐的二胖和杀猪的刘三起了冲突，你去吓唬二胖，告他个教唆伤人；我去吓唬刘三，说他殴伤致重，要抓他下狱。两边一下，咱们中间一调解，少说也能得个5两银子。宝哥，以后这种活儿我不干。你说啥？我说，敲诈勒索的勾当，我金盆洗手了。不是川子，你一没功名，二没手艺，你不干这个，你吃啥？
弟媳妇总不能跟着你喝西北熊吧？我会养她。你拿啥养？宝哥，我问你一个问题，你问。咱俩每次出门，街坊邻居背后怎么骂咱们？我替你答，骂咱们生儿子没屁眼，缺德带冒烟，死了没人埋。你听着这些话，心里舒坦吗？习惯了。那如果有一天你走在大街上，所有人都发自肺腑的喊你一声赵大人，你愿不愿意换这种活法？你到底想说啥？我要弄死宁正！川子，你是不是被打傻了？那可是青州通判宁远山的儿子，县太爷见了他都得喊一声宁公子，而且有传言宁远山的兄长宁成晕是你生父。没错，但是他已经不让我活了。宝哥，你想不想换个活法？你要我做什么？你去青山县各大商号，把宁正最近半年的消费账册调出来，以稽查偷逃税报的名义去调，商户不敢不给，宁正那边也不会起疑。你要这些做什么？剑走偏锋，我不但要告倒宁正，我还要把宁成安两兄弟拉下马。宝哥，一代人有一代人的使命，你的岗位虽然平凡，但你想不想跟我在平凡的岗位上做出不平凡的事？嘿，还被你说的热血沸腾了起来。行，我试试。沈姑娘，话本明天你找人散播出去，要全城都知道这个故事。你真的想好了吗？到时候一定会有很多人骂你。越多人骂我，越多人同情你，这官司就越有意思。可是你的名声怎么办？无所谓，我这名声还有下降的空间吗？只要能够帮你们讨回公道，一切都是值得的。你似乎变了。黄姐，查到了，那男人叫秦川，是一个宿棍，女人叫沈淑仪，是天香楼的花魁。宁家的宁正以做生意为由，向几个青楼姑娘借银合计500两，现在不认账。又是宁家，宁家不倒，我心难安。只是我很好奇，这宿棍自己写话本骂自己，他想做什么？黄姐，此人在青山县声名狼藉，欺软怕硬，敲诈勒索，无恶不作。如今自己写话本，把自己写成泼皮无赖，把沈淑仪写成烈女。黄姐，此人莫不是疯了？不，他不是疯，是聪明。聪明？你看这话本里写的，沈淑仪为了姐妹忍辱负重，嫁给一个恶霸，百姓看了会同情谁？同情沈淑仪。那秦川呢？骂他。等公堂上沈淑仪输了官司，百姓会怎么想？会觉得果然如此，恶霸宿棍靠不住。那如果沈淑仪赢了呢？骗银案证据不足，怎么可能赢？所以这就有意思了，一个把自己骂成泼皮无赖的人，一个明知证据不足还要告状的人。朕倒是好奇了，他想干什么？朕登基3年，屡次下旨提高女子地位，可你看看这青山县，青楼女子被骗了钱不敢告状，卖身葬父的姑娘被当街欺辱。朕的旨意到了下面就是一张废纸。明日沈淑仪递状子，朕要去看看，看看这个自己骂自己的宋棍到底要干什么。对了，那个秦川是否欺凌沈淑仪，想用强？是沈淑仪以死相逼，才保住了清白。待此件事了，寻个由头治他的罪。欺凌弱女，实乃人渣。是，倘若他赢了呢？那就再看吧。堂下何人？所告何事？民女沈淑仪状告青州通产之子宁正骗银500两，求青天大老爷为民女做主。这就是那个花魁，果然漂亮。为了姐妹嫁给恶霸那个。沈淑仪，你可有凭证？此乃宁正亲笔所写借据，他当时说合伙经营绸缎生意，赚了钱便还本付息，如今已经1年，分文未付，且不认账。民女姐妹玉莲因此投河，至今疯癫。这宁正也太不是东西了，连风尘女子的钱都骗。嘘，小声点，他爹可是通判，他大伯可是当朝宰相宁承恩。宁正，此事当真？大人明鉴，本公子从不向青楼女子借银子。借据，谁不会伪造？大人，笔迹可以模仿，纸张可以寻旧，印泥可以调制，单凭几张薄纸，便要定朝廷命官之子的罪，恐难服众。沈淑仪，你方壮士呢？
见过刘县令，学生秦川，是此次骗银案沈淑仪一方的壮师。哼，一个送棍也敢说自己是壮师？什么？秦川真的要当这次的壮师？这个人渣哪来的胆子，敢与周举人对簿公堂啊？秦川，这里是公堂，可不是你平日里处理鸡毛蒜皮纠纷的菜市场。你确定要当此次的壮师？确定，本次就由草民代理沈淑仪一方正式状告宁正骗银案。还是秦川。肃静！既然如此，那便正式开始。沈淑仪，本官且问你，你说宁正借银，可有认证？程大娘，当时宁正写借据，您也在场，求您说句公道话。我没看见，别问我，我不知道。程大娘，您明明在场，你这丫头可别乱攀咬，我不知道。谁敢作证？程大娘要是作证，她那青楼还要不要开了？风尘女子告通判公子，而且宁正大伯还是当朝宰相。大人，人证不敢开口，学生这里还有物证。这把扇子是宁公子赠予沈淑仪的，上面有他亲笔题诗。这几页诗稿是宁公子在青楼与文人雅士唱和时留下的笔记。极为相似。宁正，你可有话说？县令大人明鉴，子记底笔虽可作参考，但根据我朝律例，字迹不能作为铁证。若有人刻意模仿或寻擅长书法之人伪造，亦有可能。单凭此点，难以定案。我朝就出现过栽赃谋反的案例，就是字迹断案，所以陛下登基后便颁布新政，字迹不能作为铁证。这举人壮师有点厉害，上升到了朝廷新政。不愧是举人壮师，角度很刁钻，逻辑严谨。周壮师所言有理，字迹可作参考，不可为铁证。沈淑仪，你可还有别的证据？民女没有了。秦川，你可有话说？无话可说。秦川不是说一定会赢的吗？我不知道。我就说吧，根本不能信他。这就结束了。大人，既然如此，那这骗银案实乃是子虚乌有。学生建议慢着，秦川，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大人，骗银案证据不足，学生认输。你说什么？这官司咱们打不赢，所以不打了。哼，你这松棍忙活了半月，就这样知难而退，也是一种智慧。你这宿官倒也是有自知之明，这就认输了？搞什么呢？雷声大雨点小，闹了半个10月，就这。这宿棍果然靠不住，平日里就会欺负老实人，碰上硬茬子立马就怂了。可惜了沈淑仪姑娘，白白嫁了个窝囊废。秦川啊秦川，装模作样这么久，还不是要夹着尾巴滚蛋？烂泥始终是烂泥，亏我还抱有期待。走吧，没什么好看的。大人，草民话还没说完。县令大人，方才周壮师提到了陛下的新政，学生深以为然，陛下圣明。陛下新政强调证据确凿，程序正义，确保我大周百姓不会遭受不白之冤，但也不会放过任何一个疑案。那草民依新政精神，是否可以询问宁正几个疑点？可以。有什么疑点尽管问吧，本少爷可以一一解答。秦壮师有什么高见，尽管提。高见不敢当，确实有几个问题，想请教周壮师和宁公子。诸位乡亲，今日这场官司大家都看见了，沈淑仪姑娘告宁正骗银，证据不足，赢不了。为什么呢？因为宁正聪明，他写借据的时候就知道，就算有笔记也不能定罪。沈淑仪姑娘，青楼女子想告官，进衙门首先要跪着，因为她是贱籍，因为她身份低微。可那些欺负她的人呢？宁正通判之子，白身一个没功名没官职，进衙门却可以大摇大摆，来去自如。这是谁的律法？是保护谁的律法？秦川，你在胡说什么？妄议朝廷律法，这可是死罪！秦川，你好大的胆子，居然敢妄议朝廷律法！刘大人，以草民之见，将他押入大牢。黄姐，这宿棍好大的胆子，我这就去给他一剑。听他说完。
你不要命了？如此胡说！你想死别拉上我们啊！这可是重罪。放心，我自有办法。宁公子，我问你一个问题。据我所知，宁家原本也是穷苦出身，后宁承恩高中状元，宁远山进士及第，日子才好起来。宁庆恩暂且不论，你父亲宁远山任职青州通判，通判一年的所有俸禄加在一起，大概是100两白银。而你本人一介白身，一无功名，二无手艺，名下也没有任何产业，是也不是？是。你问这个做什么？你这半年来，单单是在青山县的消费就已经超过1500两现银。都说宁通判为官清廉，那么我请问宁公子，银子哪里来的？这账册里记得清清楚楚，半年1537两，有青山县大小商号的账册为证。诸位乡亲，你们一年挣多少？5两、10两、20两？宁公子半年花的钱够你们挣一辈子，他一个没功名没产业的人哪来的钱？这是我的私事，跟本案无关，休要胡搅蛮缠。秦川，此事与本案无关，你在公堂上说这些做甚？大人，有关。依新政精神，学生请求换个案子告。你要换什么案子告？学生就告青州通判宁远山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秦川，你放肆！我朝律法何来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黄姐，我朝律法根本就没有这个罪名。周壮师说的对，我朝确实没有这个罪名。对，没错，普天之下就没有这个罪名，你休要胡搅蛮缠。前朝律法不完善，导致吏治腐败，民不聊生，最终覆灭。如今陛下雄才大略，登基3年来屡次整顿吏治，推行新政，为的是什么？为的就是不让前朝的覆辙重演于我大周，为的就是让天下百姓过上好日子。在下不才，愿意为陛下分忧解难，完善律法。如果将巨额财产来源不明这项罪名写进律法中，你们猜，陛下会不会同意？有意思，太有意思。这个宋棍根本就不像表面上那么简单。林清，他真的可以救你。黄姐，那可是当朝宰相宁承恩，我不想你难办。秦川，你可知我朝律法是谁修的？愿闻其详。是当朝大学士、6部尚书、督察院御史及天下饱学之士，历时3年方才修成。你一个连功名都没有的宋棍，也敢妄议立法？周壮师说的对，我确实没资格。我一个宋棍，大字认得几个，律法条文背得几条，哪有资格参与修律立法？可是周壮师，我问一个问题：天下律法是为谁立的？自然是为天下百姓立的。好，那我再问，天下百姓有没有资格说话？呀，这个宋棍有些难缠。自然是有资格的。我确实没资格参与修律，但我今天站在这里，替沈淑仪，替她的姐妹们，替天下所有被骗、被欺却无处申冤的百姓问一句话：宁正半年花了1500多两银子，他爹一年俸禄才120两，这银子从哪儿来的？你们想不想知道？想是想，可知道又怎样？咱能咋办？你们不能咋办，我也不能咋办。你们可以把这事儿传出去，青山县的百姓传出去，传到青州府，传到京城，让全天下的人都知道，有个通判的儿子，半年花了1500两，银子来路不明，却没人能治他。传出去，天下人就都会问同一个问题：这银子到底从哪儿来的？周壮士，你堵得住青山县百姓的嘴？你堵得住天下百姓的嘴吗？我确实没资格参与修律，但天下百姓有。今天宁正的银子来路不明，明天就有张正、李正的银子来路不明。今天是我们青山县，明天就是你们县。总有一天，全天下的人都会说该立个法了，让这些来路不明的银子见见光。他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咱虽然不懂律法，可这事明摆着不对劲儿。你煽动百姓！刘县令，他煽动百姓，快把他拿下！秦川，你要煽动民变吗？不会的。怎么不会？请看，大家安静一下。这宋棍什么时候能如此得民心了？该死的刁民们就该全部斩杀！情况越来越不妙，不能让他继续开口了。秦川，说来说去，你还是没有证据，没有证据
你就是诬告。按照我朝律法，诬告反坐，你可知道？我知道，知道还敢在这胡说八道？我没有胡说八道，我只是在问问题。宁公子的银子从哪儿来的？大人，学生没有定宁通判的罪，草民只是提出了疑问。按照陛下新政，有疑点就该讫呈，这不算诬告。不算。宁正，本官问你，你这半年花销的1537两来源能不能给个合理的解释？是我父亲的俸禄和赏赐积攒的。你父亲任职15年，俸禄总计不过1800两，还要养家糊口，如何能积攒出1500两给你挥霍？我还是说你父亲另有财源？没有。那这银子是从天上掉下来的？刘县令，即便宁公子消费越制，也只是他父亲教子无方。按我朝律法，最多罚俸训诫，构不成大罪。秦川在此胡搅蛮缠，分明是借机生事，煽动民变。大人，学生建议立刻将秦川拿下，煽动民变可是死罪。周壮师，莫要往我身上扣帽子。我只想问，如果今天坐在这个位置上的不是宁正，而是一个普通百姓的儿子，他半年花了1500两，却说不出来路，你觉得县衙会怎么处置？我替你答，会抓起来严刑拷打追问赃款来源，对不对？凭什么普通百姓的儿子说不清银子下落就是贼，官员的儿子说不清银子来路就是教子无方？陛下曾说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凭什么一个通判的儿子就不能查？皇姐，这宋棍能言善辩，角度很刁钻。周举人之前把问题上升到了朝廷的高度，这秦川更是用朝廷律法来为沈淑仪撑腰。大人，学生今日只求大人把这账册、这案子，连同学生方才的疑问一并上报，让上官们看看，让京城的大人们看看，让陛下看看这银子到底该不该问，这疑问到底该不该查。如果陛下说这钱来路正当，宁家清廉如水，那学生认了，甘愿受罚。但如果陛下也觉得这钱来路可疑，那学生恳请陛下把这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的罪名写进律法，让以后所有的贪官都无处遁形。秦川，你知道你在做什么吗？你这是在与整个官场作对，你将没有活路，你将会是文武百官的公敌。我想好了，你图什么？我秦川活了20年，以前浑浑噩噩，之后遇到了娘子沈淑仪，我亲眼见到了她的处境。像她这样的人，天下还有多少？所以我想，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所以我想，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这是何等胸怀，何等气魄！一个宿鬼，一个被称作人渣的恶霸，竟能说出这种话！皇姐，你怎么了？朕登基3年，听惯了阿谀奉承，看惯了尔虞我诈。那些朝堂上的大人，谁说过这样的话？谁想过这样的事？皇姐，这素顿好大的口气，可这话也太霸气了。不是霸气，是朕一直想找却找不到的东西，是朕这一生的目标。朕千头万绪，不知该如何说出口，但却被这素棍3言2语说了出来。皇姐，我们等会儿就找他，让他救救我。不急，再观察观察。他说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他说的生民包括我们吗？包括青楼女子，包括寡妇，包括被休的女人。淑仪姐，他说的那些话，我虽然听不太懂，但听着心里好热，好想哭。我也是。他以前不是这样的。他真的是被砸坏了脑子吗？不是，他是醒了。他在说什么？什么天地？什么万世？这宿管疯了吗？这话太大了，大到我不敢接。你到底想干什么？请大人依律上报。秦川，你所言确有几分道理，但此事干系重大，本官不能当堂决断。按我朝律例，此案须上报青州府，由府台大人定夺。今日公堂暂且。刘县令，他分明是在煽动百姓妄议朝政，你应当立刻把他拿下。宁公子，本官断案，不许你来教。此案案情复杂，牵涉甚广，本官宣布，今日暂且退堂，择日再审。这就完了？
审了半天又退堂，肯定是怕呀，宁家背景太硬，刘县令不敢得罪。秦川，你等着，这事儿没完。我知道没完，案子还没结呢。准备一下，我要见一见这个宿贵。黄姐，准备用什么身份去见？秀衣卫不是上报了一个寡妇陈塘案子，让秦川处理，好好观察一下这个。怎么样了？赢了吗？没有，刘县令说择日再审。肯定是宁家使了手段。秦川啊，你不是说有10成把握吗？快了，快了是什么意思？不出3天，宁家会主动来找你。怎么可能？宁家怎么可能主动找我们低头？因为他们怕了。怕什么？怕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传到陛下耳朵里。当今圣上雄才大略，手握重兵，决心整治吏治，一切讲法理。那些贪赃枉法的官员们，害怕陛下真的会将这项罪名加入到律法中。川子，宁家来人了。宁府的管家带着银子往县衙去了，说是要跟沈姑娘和解，赔那500两。真的？千真万确，我亲眼看见的。那箱子沉甸甸的，少说500两。银子回来了，淑仪姐，咱们的银子回来了。秦川，你猜对了，他们真的来了。在我的预料之中，但是他们最多会赔付银子，不会道歉和承认罪名。秦公子、沈姑娘，宁公子说了，之前有些误会，这500两银子原数奉还，这事儿就算过去了。就这些？就这些，500两，分文不少。不够。你这个蠢货，你这是……宁正人呢？宁公子他事务繁忙，不便前来。那道歉呢？这银子都还了，还道什么歉？银子和公道，我们都要。秦川，你不要得寸进尺。宁家愿意还银子，已经是给足了面子。你还想让宁公子亲自给你这个万人擒的娘子磕头认错不成？周壮士，你好歹也是读书人，是举人，居然用如此粗鄙的话语去侮辱一个女人。银子我们收下了，另外叫宁正还有你3天后当众向我娘子磕头道歉，否则我不介意再将事情闹大一点。秦川，这案子拖下去对谁都不好，不如就此了结，大家都省心。大人，学生斗胆问一句，如果是您女儿被人骗了500两，那人还了银子，但不肯道歉，且出言侮辱，您会就此了结吗？我的娘子，任何人都不许侮辱，我说的。他一直在为我出头，一直在保护我。回去告诉宁正，3天后我在公堂等他。秦川，想好了，再闹大，小命不保。秦川，谢谢你。你是我娘子，说什么谢？其实我们本可以不收那银子的，可以继续告他骗银。是我收了银子，让你没法再告了。谁说没法再告了？啊？骗银案结了，但宁远山的案子还在。只要宁远山的银子说不清楚，宁家就别想脱身。而且今天宁家来还银子，说明什么？说明什么？说明他们怕了，他们怕我继续告下去，怕我把事情闹大，怕我说的话传到京城，所以才会急着来和解。可是你在挑战整个官场的规矩啊！天下间的官，说不出银子来源的官太多了，到时候无数的官想要置你于死地。不怕，生而为人，总要做点什么。而且这场官司才刚刚开始。秦川，你真的变了。哪儿变了？以前你眼里只有钱，现在你眼里有光。时间不早了，我们早些休息。好，那你早点休息。等等，还有什么事吗？奴家之前答应过，讨回了500两银子，就……沈姑娘不用这样，不必强求。我愿意啊。可是，你是真心喜欢我的吗？你更多的是感激和兑现诺言，这并不是爱。早些休息，此间事了，我们就和离。你有追求自己幸福的权利。
可是我好像有点喜欢上你了呀。皇姐，龙桥村传来了消息，那个村妇要被宗族势力处置，即将沉塘。哼，好大的胆子！这些地方宗族势力越来越不像话了。朕3番5次下令，犯法了要上报衙门，这些人却是一点听不进去。皇权不下县，很多时候管不到那里，去请那个秦川去处理一下。皇姐，他可以吗？朕对他倒是有些期待了。这样，我们一起去请他。谁啊？秦壮师，你好。你们是你？别动，朕需要你。你是谁？今天来是找你有点事情。什么事情？这里面是10两银子。我一个本家的婶子要被沉塘，还请秦壮师速速搭救。姑娘，这不是应该禀报官府的吗？难道官府不管吗？这姑娘好美的气质。不是不管，是不敢管。宗族自治，官不印门，这是几百年的规矩。对，他们叫嚷着用族规处置。具体什么情况？我那婶子已经守寡3年，前几天村里张屠户欺负她，她反抗，被张屠媳妇儿看见了，反咬一口，说我婶子勾引她男人。族长说寡妇不贞，要沉塘示众。什么时候执行？明天5时。秦壮师，你在公堂上帮那些姐妹赢了官司，你一定有办法。宗族私设公堂，族长说了算，县衙不管，草菅人命。这不就是我在现代法学课上学过的宗族法凌驾于国法之上的典型案例吗？秦壮师，还请帮帮忙。走，带我去。秦川，他们会听你的吗？可要一切小心啊。放心，会没事的。秦川，跟宗族作对，这可是几百年的老规矩，会不会有危险？放心吧，我心里有数。秦壮师，有办法吗？宗族规矩再大，能大过国法，能大过人命。这秦川是朕见过第一个不一样的人。李氏，你守寡3年，不守妇道，勾引张屠户，坏我李家村名声。今日按族规沉塘。该沉，寡妇不贞，丢人。张屠户也不是好东西，咋光沉女的？闭嘴！你懂什么？张屠户有媳妇，是李氏勾引。我没有，是他欺负我。族长，我真的没有。你还敢狡辩？我亲眼看见你往我男人身上贴，不要脸的东西！对对对，就是他勾引我的。族长，我娘是冤枉的。彪子，你起来，这事儿轮不到你说话。来人，沉塘。慢着！你是谁？他出手了，希望不要让我失望啊！朕有些小期待了呢。你是谁？族长大人，学生秦川是青山县的秀才，有礼了。你就是那个在县衙告宁公子的宋棍？正是。你来我李家村做什么？这里不欢迎你。我来救他。这是我们李家村的事情，你一个宋棍跟你有什么关系？学生最近在思考一个事儿，就是咱们大周朝的律法和各村各族的族规到底哪个大？族长大人，您说呢？是国法大还是族规大？自然是国法大，但村里的事官府不管，自然由族规处置。你问这个做什么？官府不管，族规管。那学生请教一个问题，按族规，寡妇被诬不贞，沉塘，诬告的人该怎么处置？自然也要处置。怎么处置？那我替你答，没有处置，
因为你只听一面之词就定了李氏的罪。可你有没有想过，万一李氏是被冤枉的呢？他不是被冤枉的，他就是勾引我。没错，我们家男人才不会冤枉别人。张屠户身强力壮，李氏一个弱女子，若真是勾引，为何不当场拒绝？要等他媳妇儿看见。你说你亲眼看见李氏往你男人身上贴，那我问你，你看见的时候，你男人在做什么？他在推他。既然在推他，说明你男人不愿意。那李氏如何勾引？分明是你男人见色起意，欺负人家，被你撞见，反咬一口。好像有点道理。张屠户平时就好色，这秦川真有点东西。是的，总能够找到奇怪的点去辩驳。黄姐，你说他可以在朝堂上驳倒宁家吗？我觉得有希望。你胡说，我根本没有。有没有？不是你说了算，也不是族长说了算，是律法说了算。诸位乡亲，我大周朝律法明文规定，杀人者死，伤人者刑，诬告者反坐。李氏有罪，该由官府审，由官府判，不是族长一句话陈堂。放肆！这是我李家村的事，轮不到你这个外人插手。这族规是谁给的？祖上传下来的。祖上传下来，就能凌驾于国法之上，草菅人命吗？你到底想做什么？陛下3年前登基时颁布了诏书，说得清清楚楚，凡我大周子民，无论男女贵贱，接受国法保护，任何人不得私设公堂，滥用私刑，违者以谋反论处。所以，你想违抗圣命，谋反吗？这秦川真有意思，这么一个大帽子扣下来，你看这族长吓得脸都白了。谋反罪啊，谁扛得住啊？可是他说的也挺有道理的，对吧？是啊，让人挑不出毛病。朕对这个宋棍是越来越有兴趣。你少拿圣旨压我！我们村的事儿从来都是这么办的。以前怎么办我不管，但从今天起不能这么办，因为陛下不允许，国法不允许。关你什么事儿啊？把他赶走！不慌，这宋棍有办法。我刚说什么你们忘记了吗？凌驾于国法之上就是谋反，谋反可是要诛九族的，想好了啊。谋反那可是真是要诛九族的。族长怎么办？诸位，不是我多管闲事啊，我就问问你，万一真闹到官府，我就说你们凌驾国法，意图谋反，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吃得了兜着走啊？笑死朕了，这宋棍的性格还真是有些混不吝。恶人自有恶人磨，真是一点没错。放人！族长，不能放啊！他勾引我男人！闭嘴！这事到此为止。慢着，你这宋光又想做什么？他诬告人家，得道歉。我没有道歉。对不起，是我诬告，是我见色起意。多谢秦壮士为我娘洗刷冤屈，我彪子没有什么大本事，但有一身蛮力，这条命是您的，以后您有什么事儿尽管吩咐。起来，好好照顾你娘，比什么都强。秦壮士，能找个地方聊聊吗？今天在李家村，你说那番话的时候，我看那些村民好像都听进去了。人都是怕死的，把谋反的大帽子扣上去，谁敢不听？可你说的那些话，不只是吓唬他们吧？什么意思啊？你说国法大于族规，说女子也受国法保护，这些话是真心的，对不对？是真心的，男女平等嘛。我从小到大，从来没有人跟我说过女子也受国法保护。我娘临死前跟我说，做女人命苦，认命吧。不用认命，以后都不用认命。你知道吗？我以前嫁给你是没办法，可是现在……现在怎么了？现在我愿意了。这是要圆房的节奏吗？第一次没经验，我应该怎么办？在线等，挺急的。我愿意跟着你，做你娘子，真心实意的。
秦壮士，你休息了吗？为什么非要在这个时候来啊？似乎打搅到了秦壮士的好事。什么事非要大晚上说啊？有个案子非常紧急，跟我去一趟京城面圣。半年花了1500两，你是生怕别人不知道我贪了银子？爹，儿子知错了，儿子再也不敢了。大人，现在不是责怪公子的时候，当务之急是如何应对那宋棍。哼，一个宋棍也敢动我宁家？大人，那宋棍不简单，在公堂上他抬出了陛下新政，抬出了巨额财产来源不明这个罪名。若是真传到京城，那又怎样？我兄长是当朝宰相，谁能动我？大人，正因如此，才更要小心。朝中盯着宰相大人的人可不少，学生以为此事必须压下去，越快越好。怎么压？借刀杀人，让那宋棍消失。说说。那宋棍所说的话已经得罪了整个官场，我们可以去找几个心狠手辣又是巨贪的官员，把其中的利害关系讲给他们听，他们自然会去杀秦川。你说的有道理，你去安排。秦川，这下子看你死不死。我操！那天晚上把我逆推的人，居然是皇帝陛下！这腿，这身材，这颜值，你是陛下？很意外吗？学生秦川见过陛下。陛下有话好说。那晚在你家中，你可没跟我好好说话，一点也不懂怜香惜玉。那时候我受了伤，脑袋不清醒。你似乎很怕我。废话，皇帝谁不怕啊？尤其是我还夺走了他的身子。今晚叫你来，是有个很棘手的案子，想听听你的意见。这是朕的妹妹，长公主周云清。她与当朝宰相宁承恩的儿子宁慕白有婚约。1个月前，云清杀了人。所以当日，对，我那天晚上是想着亲自把云清送出大周，没想到中了宁家埋伏。长公主为何杀人？我不是故意杀的，是他要……当朝宰相宁承恩之子宁慕白，1个月前深夜闯入公主府，意图对云清不轨。云清自幼习武，奋力反抗，踢坏了他的命根子，并杀了他的随从。宁慕白，宁承恩的儿子，我那同父异母、素未谋面的弟弟，打得好，杀得好。学生失言，请陛下恕罪。不，你说的对，朕也觉得打得好。可是你看看这个，宁承恩在朝堂上状告长公主，依大周律，斗殴伤人、致人重伤者，徒3年；伤及要害者，加1等，留3000里。文武百官皆附议。是啊，朕颁过新政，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现在满朝文武都说依照朕的新政，要朕将云清流放。朕是女帝，新政还是朕亲自颁布的。朕一旦公然违背，朝堂必定大乱。明日便是朝堂会审，秦川，你说该怎么办？所以陛下连夜找我来，是要我明日在朝堂上为长公主辩护。是，你有办法吗？陛下，学生斗胆，想问几个问题。行，你问吧。第一，宁慕白带随从闯入公主府，可有凭证？有，公主府侍卫、宫女10几个人证。第二，宁慕白意图不轨，可有凭证？云清身上的撕扯痕迹，宁慕白自己酒后也承认过。第三，宁慕白被打伤是在实施不轨之时，还是之后？当时云清反抗时打的。陛下，学生明白了。你有办法？有了。真的吗？能赢吗？包赢的。真的吗？你要真能够救我，我什么都答应你。云清，注意仪态。你想好了，你只是秀才的功名，明日要与满朝文武辩论。是，学生虽身份低微，但律法面前人人平等。既然他们讲律法，那学生就和他们讲律法。你可知道，
明日朝堂之上，你要面对的是当朝宰相，是6部尚书，是天下最懂律法的人。你要把他们辩论的心服口服，你有没有信心？有。民间不愧传说女帝是大周第一美女，这大长腿，这身段，这也太美了。该死，从没有人用这样的眼神看着朕，他本质上还是一个流氓。再乱看，挖掉你的眼睛。明日早朝，你随朕上殿。参见陛下。众卿平身。陛下，老臣之子慕白被长公主无故殴打，致重伤残疾，随从被杀。此等恶行，人神共愤，请陛下一律严惩长公主，以正国法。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长公主虽为皇室，亦不可凌驾于律法之上，请陛下下旨，将长公主流放3000里。请陛下为学生做主。朕今日请来一人，为长公主辩护。陛下，此事已经盖棺定论，证据确凿，微臣觉得没有辩论的必要。是啊，陛下。是啊，陛下。不急，先听听壮士怎么说。宣秦川。宣秦川进殿。见过陛下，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平身。谢陛下。此人是谁？居然不跪着行礼，关键是陛下也不生气。这位就是秦川，青山县的壮师，此次为长公主辩护。那个从青山县来的宋棍，就是那个告宁通判提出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的秦川。听说他是宁相的私生子，这小子今天来，情况不妙。你们看，他和宁相眉眼间还真有几分相似。这孽障竟敢站到朝堂上来，这就是我的生父。宁相，这位秦壮师听说与您有些渊源。一派胡言，本相从不认识此人，更无任何渊源。一个宋棍也配与本相攀亲？长公主的案子就由秦壮师辩论，你方壮士呢？上来。陛下，下官新科状元谢云鹤，受宁相之邀，担任宁公子一方的壮师，为宁公子讨回公道。云清看到了吗？宰相把持朝政，连进科状元都拉拢了过去。皇姐，谢云鹤才学过人，秦川一个秀才，能赢吗？谢状元亲自出马，这案子稳了。谢状元可是连中3元的奇才，那素传怕是要出丑喽。连他都站在宁家那边，皇姐，我完了。希望秦兄不要让我失望。也希望谢状元等会儿能超常发挥。陛下，下官有几句话想先请教陛下。讲。陛下登基3年，屡次下旨整顿吏治，其中最重要的一条便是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天下百姓皆赞陛下圣明。皇姐，这人有些阴险，希望秦川能应付。可今日若因长公主是皇室，便网开一面，那陛下的新政岂不是成了一纸空文？陛下的威信岂不是荡然无存？天下百姓又会如何看待陛下？这谢云鹤好厉害的口才，以子之矛攻子之盾。陛下，如今朝堂刚定，百废待兴，律法在完善之中，越是此时，越应当坚守律法，不可因人废法，更不可因身份废法。若今日开了口子，日后何人敬畏律法？陛下的新政如何推行下去？谢状元说得太好了，不愧是金科状元，字字珠玑。呵呵，金科状元说的没错，理应这样。孽障跟我斗，你还嫩了点儿。废物，看你怎么接招。他说的确实有理，朕若强行赦免云清，新政的威信全无。可若一律处罚，你该怎么办？完了，连皇姐都被他说的无法反驳，我真的要被流放了。下官的话说完了，
秦壮师，请。谢状元果然名不虚传，字字珠玑，学生佩服。秦川，你难道要站到宁家那边？这孽障难道认输了？谢状元说的对，律法确实需要完善，我表示非常赞同。黄姐，这秦川……听他说完，秦兄的意思是，状元言之有理，律法不完善就需要完善，有漏洞就需要补上，这不是正是陛下推行新政的初衷吗？谢状元方才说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学生完全赞同。可学生想问一句，这条律法保护的是谁？自然是保护天下百姓。好，那学生再问，若一个女子被恶人闯入家中施暴，她反抗时失手杀了那恶人，依现行律法，她该当何罪？依大周律，杀人者偿命。可她是在保护自己，她若不反抗，就会被玷污。难道律法要逼着天下的女子只能任人欺凌，不能反抗？秦壮师，律法就是律法，不能因为同情就藐视王法。谢状元，学生没有藐视，而是要完善。各位大人，学生觉得长公主周云清没错，有错的是宁慕白，应当将宁慕白发配。一派胡言！一派胡言！我儿慕白是受害者，你竟敢说要发配？陛下，此人颠倒是非，一派胡言，殿前乱语，必须要治罪。黄姐，他这是要做什么？继续听，我总觉得他接下来的话语会惊世骇俗。各位大人，你们知道什么叫护清吧？知道。请问，有人偷你家的庄稼，你拿锄头去赶，人被你打伤了，官府会治你的罪吗？不会，那是他活该。对，因为他先偷东西，你是在保护自家的庄稼，也是在保护自己的利益，所以官府不会治罪。你到底想说什么？长公主这事儿也一样，宁慕白深夜闯入公主府，意图对长公主施暴。长公主是在保护自己的清白，失手杀了宁慕白的随从，打伤了宁慕白，这也是护清。秦壮师，庄稼和人命岂能相提并论？谢状元说的太对了，人命比庄稼贵重的多。保护庄稼尚且可以伤人，保护自己的清白和性命，难道反而不能？不妙，这个素贞好生难缠。你这宋棍，今天是以案论案，案子外的事情不要再废话。我只知道我被长公主踢坏了命根子，我的随从还被杀。请陛下尽快决断。陛下，这秦川没有根基，人微言轻，此事可能真的翻不了了。哈哈哈哈哈！各位大人不要着急嘛，先听我说完。你还准备说什么？各位想想，一个女子被人侵犯，只能顺从，否则就要被判杀人偿命，这还叫下律法吗？这叫逼良为娼。我大周朝堂刚稳，百废待兴，首先应该要完善的就是律法。所以你想怎样？所以学生斗胆，今天就提出一个概念：正当防卫。正当防卫何意？镇国公居然开口了，对此案一直置身事外的镇国公居然主动开口了，这老匹夫怎么站了出来？该死！黄姐，镇国公主动站了出来，似乎有希望。希望秦川接下来的话语能够打动镇国公，有了镇国公的支持，此案就容易很多。所谓正当防卫，就是当一个人正在遭受不法侵害时，为了保护自己或他人的人身安全，而采取的必要的反击行为。这种行为即便造成了侵害者受伤或死亡，也不构成犯罪。有点道理，继续说。秦壮师，从古至今的律法从未有过什么正当防卫，你这是在凭空捏造。谢状元，方才你自己也说了，朝堂刚刚稳定，百废待兴，律法正在完善之中，那有漏洞就需要补上，对不对？对。那学生请问，若一个女子被恶人侵犯，她反抗时杀了那恶人，依现行律法，她该当何罪？依现有律，杀人者偿命。放屁！她是在保护自己，她若不反抗，就会被玷污。如果这女人是你自己的娘子呢？你怎么办？你这是在混淆视听，将没有发生的事情。没有发生？那好，换个问法，若是宁慕白闯入你家，要对你的娘子施暴，
你娘子反抗时失手杀了宁慕白，你希望她被判斩首吗？王姐，这秦川好厉害的嘴。是啊，当今状元已经快要招架不住了。你希望他顺从吗？顺从了，宁慕白得逞，他不犯罪，反抗了，他杀人要判斩首。谢状元，你读了一肚子圣贤书，连这个道理都不懂吗？陛下，请赦长公主无罪，正当防卫应该写入律法中。秦川，你这是强词夺理，律法就是律法，不能因为你几句歪理就改。宁大人，你说律法不能改，那前朝的律法和本朝的律法为什么不一样？前朝有殉葬，本朝为什么废弃？前朝有奴隶，本朝为什么不许买卖了？因为律法是为人立的，不是人为律法活的。律法不合理，就该改。老夫说几句。郑国公，他终于开口了，似乎有希望了。老夫今年60，跟先帝打过仗，跟陛下守过江山，这一辈子见过太多冤案。我且问你几个问题。郑国公，请问，你说，若一个女子被恶人侵犯，她反抗时杀了那恶人，该不该判斩首？那老夫问你，若那女子是老夫的女儿，你当如何？学生以为无罪。好，那老夫再问你，若那恶人闯入的不是公主府，而是普通百姓的家，那女子反抗杀人，你当如何？学生一样以为无罪。不偏不倚，律法的修订正需要你这样刚正的人。陛下，秦川所言有理，正当防卫，该写入律法。郑国公居然支持那宋棍，这怎么办？郑国公，宁相，老夫知道你要说什么，但律法不是为你宁家立的，是为天下百姓立的。你儿子连公主府都敢闯，那普通百姓家呢？顾老臣觉得，请恕长公主无罪，并将正当防卫写入律法中。钟爱卿，可还有异议？陛下圣明。宁相，你觉得呢？陛下圣明。秦川，谢谢你。钟爱卿还有事要奏吗？若是没有，陛下，臣还有事要奏。说。依学生之见，宁慕白深夜私闯公主府，意图奸淫长公主，败坏皇室清誉，恶行昭彰，按律当处以阉刑，以儆效尤，杜绝此类恶事再犯。阉刑，这刑罚太过凌厉了吧？毕竟是宰相之子，可他做的事实在混账，闯公主府行不轨之事，换做旁人，怕是死罪都够了。秦川，你这孽障！安敢如此惹我儿？陛下，臣儿命苦，早已被长公主踢坏命根子，形同阉人。若是再施阉刑，未免太过残酷，求陛下开恩，从轻发落，饶过他这一回。念及他已身受重伤，免去阉刑，拖出大殿，重打30大板。谢陛下。云清，你受委屈了。秦壮师，日后但凡有能用得着我的地方，我必定万死不辞。长公主客气了，学生只求律法公平，护得天下良善之人周全。陛下，老臣还有个提议，秦川进入刑部，任刑部侍郎，参与律法修订。万万不可！秦川只是一个秀才，连举人都不是，怎能入刑部？这是朝廷法度，不能儿戏。祖宗之法从未有过这样的先例，请陛下和郑国公三思。郑国公这老匹夫还想抬举这灭障，功名这道坎儿他过不去。秦川，规矩在那里，朕想帮你，但满朝文武不会答应。诸位说得对，功名是规矩，老夫不否认，但规矩是死的，人是活的。秦川，老夫问你，秋闱将至，你可敢下场一试？秀才功名确实太低，学生想参加秋闱。哈哈哈，好，陛下。那就让秦川参加今年的秋闱，若他考取举人功名，便正式入刑部，任刑部侍郎，参与律法修订，所提修律意见可直接颁布施行。郑国公，一个举人就想直接进入刑部，还想直接颁布律法，这未免太儿戏了吧？朝廷法度岂能如此轻率？那你想怎样？历代历朝从未有过举人
直接颁布律法的先例。若秦川真有过人之才，何不考个状元回来，名正言顺？宁相说的有理。是啊，状元修律，名正言顺。直接颁布律法，如果我能拿到这个权利，那我就能把宁家彻底拉下手。拿不到也没事，慢慢斗。好，学生跟宁相赌了。本相等着看你秦川怎么从宋棍变成状元。老夫今天把话放在这儿，秦川，老夫保定了，谁要动他，先过老夫这一关。若他考中了，那就是我大周朝的福气。秋闱之前，让他一边修律一边备考，老臣亲自教他经义策论。若他考不上，老臣陪他一起丢人；若他考中了，那就是我大周朝的福气。朕准了。爹，要杀了那个秦川孽种，把他碎尸万段。你躺好，别再乱动。太医说了，再乱动，伤口裂开，你这辈子就真的废了。爹，我已经废了。那个孽种和周云清那个贱人，我要他们死。你们跟我来书房。爹，你一定要弄死他，弄死他！废物，全是废物！你赶紧把骗银案了结了。啊，已经了结了。他要的是道歉。一旦巨额财产来源不明入律，我们怎么办？银子来源不明的不止我们一家，文武百官有一半以上能说得清楚来源吗？我们能跟那些世家比吗？世家千年积累，随便扯个祖产就可以糊弄过去。我们呢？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一旦正式颁布，第一个要查的就是我宁家。我们哪一样经得起查？大哥，那怎么办？先去道歉，稳住那宋棍，然后找个机会让那个宋棍彻底闭嘴。第二，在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正式颁布之前，去买一些产业，到时候就算查起来，也可以说是通过产业赚来的。周举人，这个交给你，去买一些染坊、矿山、酒楼等。总之，什么来钱快，什么账目难以查得清楚的买什么。是。第三，3个月后的秋闱去打点一下。另外，去青山县找一些那宋棍以前做奸犯科的证据。我要让那宋棍身败名裂。刀放下。我的娘子，任何人都不许侮辱。我说的。姐姐，你又在想秦川？没有，我在想晚饭吃什么。你骗得了别人，骗不了我。我胡说什么？我才没有想他。没有想他？那你这件衣裳缝了拆，拆了缝，都3遍了，还没缝好？我只是手艺不好。姐姐，你可是天香楼第一花魁，琴棋书画样样精通，针线活更是一绝。你手艺不好，骗谁呢？姐姐，他一飞冲天，指日可待。你若再不去找他，京城的那些大家闺秀和名门千金把他抢走就迟了。可如果此件事了，我们便和离。他那是在意你的感受，所以才说和离。他很喜欢你。真的吗？我看人不会错。好，那我就去找他。秦川，这是老夫的女儿魏婉莹，熟读策论和经义，由她来教导你比较合适。秦川见过婉莹姑娘，有劳姑娘费心了。秦壮士不必客气，您以一介布衣之身，在朝堂上与满朝文武辩论，为长公主申冤，又提出正当防卫这等振聋华聩之理。婉莹虽为女子，一绝钦佩。这姑娘怕不是看上秦川了吧？这眼神，恨不得把秦川吃了。等等，关我什么事啊？我只是贴身保护他而已。八股文考的是如何用规矩把道理说清楚，所以我要学的不是道理，而是怎么把道理装进规矩里。正是，秦壮师果然聪明。我们便从破题开始。今日讲孟子，名为贵，社稷次之，君为轻。科举考试最重要的是得先把古人的理说透，再说自己的理，这样考官才会觉得你既通经义又有见解。先立规矩，再破规矩。正是，这两人倒是一唱一和，
配合默契。姑娘，看看我写的。秦壮士果然聪慧，假以时日，必有大成。秦川，多谢姑娘指点。今日便到这里吧，你先把我讲的这些消化消化，明日我再来讲成题和奇景。有劳姑娘。你觉得秦川能中状元吗？若论经义功底，他确实差了些，但他看问题的角度和别人不一样，别人是从书本里看道理，他是从道理里看书本。奇才，奇才，大周之福。怎么看上了？只要你给句话，爹爹明天就去提亲。宝哥，你怎么来了？川子，你看谁来了？舒逸姑娘，我来找你。快进来说。路上吃了不少苦吧？路上遭遇了一伙盗匪，如果不是赵大人，嗨，就那些小毛贼，我一手一个掐死。宝哥，谢谢你。嗨，秦川，舒怡姐姐，时间不早了，你们也早点休息。不是说好了你在青山县等我吗？我怕你不回去了。怎么会？那里是我的家。我怕你不要我了。傻瓜，我怎么会不要你？我又不是宁承恩那个负心汉。可你说过此件事了，我们就和离。那是因为我尊重你的意见，你当时可是死活不愿意跟我在一起。那如果我说我不想和离呢？那就不和离。我来了，会不会打扰到你？不会，你来了，我反而安心了。京城的饭太难吃了，你以后帮我做饭。好，你真的要考状元吗？是，只有中了状元，才能名正言顺的修律法，才能把宁家彻底扳倒。可你才读了几天书，状元是那么好考的吗？别人不好考，我还不容易吗？就我脑海里面的那些知识，到这个世界还不是降维打击？秦郎，时候不早了，奴家服侍您休息吧。大人，学生已经派人去青山县了。秦川以前干的那些勾当，敲诈勒索、欺压百姓，都有苦主。另外，那些传言也开始在散播了。好，等他求位的时候，把这些证据递上去。本相要让他身败名裂。产业买了吗？已经买了2座染房、1座酒楼、1座矿山，账目也做了手脚。就算查起来，也查不到咱们头上。本相倒要看看他一个宋棍怎么跟本相斗。皇姐，沈淑仪进京了。她是秦川的娘子，进京看秦川，天经地义。皇姐，朕知道你想说什么，不用说了。皇帝不能有私心，沈淑仪也是个可怜人，除了秦川，她没有依靠了，而朕还有天下，朕不能和她争抢。秦郎，写了这么久了，喝碗鸡汤吧。谢谢你，淑仪。你在写什么？悔过书，原主做的那些勾当一定会被翻出来，还得让我擦屁股。悔过书？以前的敲诈勒索、欺压百姓，宁家一定会把这些事摆到朝面上来，用来攻击我。那你写这个不是自己承认了吗？不承认不行，都有苦主的。会有事吗？放心，会没事的。我还要写一篇关于科举公平的策论。夫君，我相信你。陛下，臣有本奏。讲。臣弹劾秦川，这是青山县百姓的联名状，控诉秦川在青山县时敲诈勒索、欺压百姓，逼死人命，桩桩件件皆有苦主。
公主，皇上，这样的人，若让他参加修律和秋闱，是对律法的亵渎，是对天下读书人的侮辱。臣恳请陛下取消秦川修律和秋闱资格。陛下，臣复议，科举乃朝廷取士之重礼，岂能让一个品行败坏之人玷污？臣复议，请陛下三思。宣秦川上殿。臣秦川参见陛下。秦川，有人弹劾你在青山县时敲诈勒索、欺压百姓，你可认罪？陛下，臣认罪。他竟然认了！陛下，您看，他自己都认了。臣少时无知，确实做过错事，但臣早已改过自新。这是臣写的悔过书，请陛下预览。臣在青山县时，告宁正骗银案，为青楼女子讨回公道，救寡妇李氏于危难，揭穿宗族私刑之恶，为长公主辩护洗冤，提出正当防卫之理。此皆臣之所为，天地可见，日月可证。人非圣贤，孰能无过？过而能改，善莫大焉。秦川，你说改就改？那些被你欺压过的百姓，他们答应吗？陛下，外面有上百个学子已经知道此事，已经围聚了贡院，若不处理好，恐生事端。不妙，如果处理不好，激起民变，将无法收场。带几个学子代表上殿来说。好，好，好，这么玩是吧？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你们方才在贡院外聚众，说要朕取消秦川的秋闱资格。陛下，学生等并非聚众闹事，只是听闻秦川在青山县时无恶不作，学生等寒窗苦读10年，所求不过一个公平。若这样的人也能参加秋闱，学生不服。陛下，秦川品行败坏，若让他参加科举，是对天下读书人的侮辱。秦川，本想看你这次如何翻身。秦川写了一篇悔过书和论科举公平术，你们且听一下。周云清把这篇文章念给他们听。臣之所求，非功名富贵，乃天下公平。科举公平，则英才辈出；律法公平，则百姓安居。你们觉得这文章如何？陛下，这篇文章写得极好，学生从未见过如此振聋发聩的策论。学生方才在外面听人说秦川是个恶霸，便信了，没想到他竟然有这些的想法。我做过错事，我认，但我改了。我参加秋闱，不是为了功名富贵，是为了修订律法，为了天下公平。秦兄，方才多有冒犯，学生惭愧。秦兄，你的策论，学生心服口服，学生愿意相信你。退下吧。众爱卿们觉得如何？陛下，此人巧言厉色，蛊惑人心，一篇策论而已。他以前做的那些恶事，难道就一笔勾销了？宁大人，那学生请问，宁正骗银500两，害得玉莲姑娘投河自尽，至今疯癫，这笔账又该怎么算？糟糕，这家伙竟然把骗银案拿到公堂上来说了。宁大人，我做的那些错事，我在用自己的行动弥补过错。可宁正骗了银子，害了人命，至今没有受到任何惩罚。哦，对了，朝堂上的各位大人，想必有的人还不清楚发生了什么事吧？正好，我跟大家详细的说一下。秦川正愁着没有机会为他娘子沈淑仪报仇，可提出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呢。宁承恩这是上赶着给秦川递刀子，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那我就好好跟各位大人说一下宁正骗银案。秦川，你闭嘴！我想问一下宁大人，宁正一介白身，而你和宁远山兄弟俸禄有限，是如何能够支撑宁正如此消费的呢？银子哪儿来的？宁大人，你方才弹劾臣敲诈勒索，欺压百姓，那臣也想问一句：宁正骗银500两，害得玉莲姑娘投河自尽，至今疯癫，这笔账又该怎么算？秦川，没有什么骗银案，只是私人借贷，且银子已经归还，你休要在此胡搅蛮缠。银子是还了，可公道呢？宁正可曾当众认罪？可曾向沈淑仪道歉？既然秦川提起此事，
那就当堂对证。来人，宣沈淑仪、宁正、周举人上殿。陛下，此事早已了结，何必再提？宁爱卿，既然有人告，朕就要审。臣参见陛下。沈淑仪，你且将宁正骗银一事从头说来。陛下，半年前，宁正谎称可为玉莲姑娘寻得好人家，骗取玉莲姑娘家中银子500两，后玉莲姑娘发现被骗，走投无路，投河自尽。宁正，你可有什么要说的？陛下，银子已经归还，此事早已了结。沈淑仪也收了银子，此事两清。两清。各位大人，学生今日提起此案，只为3件事：第一，是向我娘子道歉；第二，说清楚银子来源；第三，臣今日斗胆提出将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写入律法中。宁正一介白身，半年花了1537两银子，说不清楚来源，这就是巨额财产来源不明。若此罪写入律法，天下官员谁敢贪赃枉法？谁敢让子孙挥霍无度？我朝从未有过这样的律法，你这是凭空捏造，蛊惑圣听。若此罪写入律法，满朝文武人人自危，天下大乱。臣附议，此例一开，官员家产任人查问，是羞辱士大夫。祖宗之法，从未有过这样的先例。秦川分明是借机报复，公报私仇，请陛下万万不可采纳。满朝文武没有一个人支持。各位大人，你们反对是因为这条律法不对，还是因为你们怕？秦川这张嘴，我是服气的。这些官员平日里一个个趾高气昂的，也就得秦川这种人去治他们。不知道为什么，看到这些官员们害怕的样子，朕心里一阵的舒爽。若为官清廉，俸禄分明，何惧查账？若心中有鬼，财产不明，自然要跳脚反对。各位大人，你们是哪一种啊？老夫说几句。陛下，老臣以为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该写入律法，这不是针对谁，是为了天下公平，是为了让贪官无处遁形。郑国公，宁相，这不是针对你。行了，都别吵了。秦川，你回去拟出具体条文，3日后呈上来。臣遵旨。至于宁正、周举人，你们2人今日当众向沈淑仪姑娘道歉，认罪悔过，并且此事要昭告天下，让天下人都知道宁家骗银害命，认罪伏法。沈姑娘，对不起，是我骗了你的银子，是我害了玉莲姑娘。沈姑娘，在下口出狂言，冒犯了你，在下知错。做到了，秦川他做到了。秦川，你那个贱皮老娘想要回宁家祠堂，绝对没可能。我也没想让他回去，我的目标是将你们宁家连根拔起。就凭你，为了应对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大人这段时间想必买了不少产业，准备洗白吧？什么意思？宁大人，秦某盯上你了，我会想尽一切办法将你买的产业全部打击。是吗？但你也成了满朝文武的眼中钉，希望你能活得好好的。淑仪，委屈你了。夫君，谢谢你。我们是夫妻，不用这么说。秦川，本相一定要让他死。大哥，现在怎么办？把购买的那些产业器具准备好，3日后呈现给陛下。我看那个宋棍还能够掀起什么风浪？大哥英明，到时候有了这些产业，可以说是产业正道。那宋棍跟我们斗还嫩了一点。陛下深夜召臣，可是有要事？没事就不能叫你吗？那肯定能。你娘子来了京城，你心情还好吧？还行。陛下到底想说什么？不对劲。你陪朕喝几杯。陛下，这怎么？怕你娘子不高兴？不，臣只是觉得陛下日理万机，
该早些歇息。你倒是会替朕着想。陛下，臣自己来。秦川，你说朕这个皇帝当得好吗？陛下雄才大略，登基以来整顿吏治，推行新政，天下百姓无不称颂。称颂？你是说那些歌功颂德的奏折，还是那些背后骂朕牝鸡司晨的朝臣？陛下，有些事不是一时半会儿能改变的。朕知道，朕登基那天就知道，这条路不好走。秦川，你知道吗？朕第一次见你是在青山县。臣记得。朕被你夺了身子。陛下可不能污蔑人，明明是你强要我的，我当时受伤，根本反抗不了。紧张什么？朕又没要你负责。那时候朕觉得你就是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宋棍，迟早要把自己玩死。朕差点就杀了你。臣当时确实不太体面。可后来你说了一句话：为天地立心，为生民立命，为往圣继绝学，为万世开太平。朕当时第一次对你的印象有了改观。秦川，你有没有想过，如果朕不是皇帝，会怎样？臣不敢妄议。朕准你议。陛下若不是皇帝，大概会是个很好很好的姑娘。很好很好的姑娘？会读书，会骑马，会为了天下女子出头，走到哪儿都是人群里最耀眼的那一个。秦川，朕问你一个问题，你要老实回答。陛下，请问，如果朕不是皇帝，朕和沈淑仪，你会选谁？陛下是天子，是天下人的陛下。朕知道了。陛下，你喝多了。朕没醉，朕清醒得很。陛下，小心！秦川，陛下，就今晚，朕不要做皇帝，朕要做个小女人，你也不要做臣子。完了。秦川，周云清姑娘，皇姐她，是我倦月了。我是想说，皇姐她从来没有这样过。3年，她登基3年，从没在人前喝醉过，也从没对谁说过那些话。你的意思是，陛下喜欢我？皇姐是天子，可她也才25岁，她也是个女人，所以不要让她伤心，好吗？夫君，你回来了，累不累？你怎么不问我一夜未归，干什么去了？我不问。其实昨夜陛下召我进宫说了些话，然后我知道，他喜欢你。我早就知道了，在青山县的时候，他看你眼神不同。
舒言，我不用解释，你是我夫君，这一点不会变。陛下是个好皇帝，他也需要你。诸位这是何意？这么多人，出什么事了？秦壮士，听说您就是青天大老爷，求您给我们做主啊！老人家，快起来，有什么事慢慢说。宁家染房开了之后，河水就变了颜色，又黑又臭。您父一家5口，喝了那水死了4个。什么？是啊，秦壮士，他们把染坊的脏水直接排到河里面。秦壮士，小人是青州府码头上的脚夫，宁家买了码头之后，把原来做工的几10个兄弟都赶走了，只留下他们自己的人。小人去找他们理论，被他们打断了左手。大家放心，此事我给你们做主。宁家，别怪我心狠手辣了。川子，你都写了1天了，歇歇吧。不能歇，这些百姓的冤屈，多拖1天，他们就多受1天的苦。染坊污染，酒楼用变质食材，当铺放高利贷，码头强收过路费，盘剥商船，赌场设局骗人放高利贷，宁家的五处产业桩桩件件都有苦主。川子，这些证据能扳倒宁家吗？这不是宁家说了算，是律法说了算。宝哥，明天去一趟太医署，把水样和食材送过去检验。交给我。大人，秦川今天走访了咱们的5处产业。他想干什么？他在李家村取了水样，在酒楼查了食材，在当铺拿了借据，在码头问了船主，在赌场记了证词，桩桩件件都记了下来。大哥，他是想在朝堂上把这些东西给陛下吗？那又怎样？那些产业器具齐全，账目清楚，他能抓住我什么把柄呢？就怕他又会想出什么新的律法。这小子脑子里稀奇古怪的东西多得很。难道这小子又要推律法？陛下，臣有本奏。讲。臣近日走访青州府，查得您家5处产业，染坊、酒楼、当铺、码头、赌场存在严重不法行为，这是卷宗。染坊将废水直排河中，至下游3个村庄，百姓饮水后生病，已有数10人死亡。酒楼使用变质食材，多名食客食物中毒。当铺放高利贷，9出13回，逼得借贷人家破人亡。码头强收过路费，盘剥商船，强迫交易。赌场设局骗人钱财，兼放高利贷，害得无数人家倾家荡产。宁家的产业竟如此无法无天，这要是真的，那可不得了！陛下，秦川纯属污蔑我宁家的产业，器具齐全，账目清楚，他这是借机报复，公报私仇。陛下，宁家的这些产业，若真如秦川所说，那就是鱼肉百姓，草菅人命，必须彻查。镇国公，讲话要负责任。宁相，老夫不是针对你，老夫是针对那些鱼肉百姓的人，不管是谁，只要犯了法，就该查。那好，那本相想问问秦川，你所说的这些行为，现行律法中可有对应的罪名？这正是小臣要说的。你又想说什么？臣再提出5个新罪名：环境污染罪、食品安全罪、非法高利贷罪、强迫交易罪、开设赌场罪，请陛下将之写入大周律。什么？5个新罪名？这万万不可！这要是都写进去，天下商家还怎么做生意？秦川，你疯了！这些罪名闻所未闻，你这是要断了天下商人的活路。陛下，他这么做绝对会激起民变。宁大人，我不是断了商人的活路，是断了黑心商人的活路。合法经营，童叟无欺，谁会怕这些罪名？怕的只是那些昧着良心赚钱的人。我不针对任何人，我是为了保护天下百姓，保护他们的健康，保护他们的财产，保护他们的命。
陛下，秦川所言有理，这些罪名该写入律法。陛下，各位同僚，秦川现在还只是一个秀才，没有任何官职，所提的罪名都是理论和空想，他没有立法的能力和资格。宁相说的有理，一个秀才凭什么立法？宁相说的对，法乃国之根本。如果一个秀才可以立法，那天下人会怎么想？会不会认为太过于儿戏？怎么样才算有资格呢？还是那句话，必须要连中3元，考中状元，才可以证明他的才华和能力，否则都是空谈。一旦实施，恐怕会引起严重的后果。陛下，宁相言之有理，让秦川先考取功名，再谈立法，才是正道。秦川，你敢答应吗？不知死活的小子，你可知连中3元意味着什么？乡试解元，会试会元，殿试状元，缺一不可。大周开国100年，从没有人连中3元。你一个宋棍，读了几天书？呵呵，你若真能连中3元，本相即刻辞官，永不入朝。好，学生答应宁相连中3元。那好，请陛下和诸位大人作证。好，秦川，从今日起，你专心备考，秋闱、春闱、殿试，朕等着看你连中3元。你若真能做到，朕亲自为你主持立法。殿试那一关，我都让你过不了。哎呀，我怎么能让陛下给我倒酒呢？你我之间还用得着计较这些？你是九五之尊，朕如果不是皇帝，大概也是一个相夫教子的好妻子。你今天不该答应宁承恩，不得不做。宁承恩拿功名压我，我若不应，立法的事就永远卡在那里。我应了，至少还有机会。有信心吗？有。殿试是皇帝亲自出题，无论朕出什么题，宁承恩可能都会说咱们私下里已经沟通过考题。陛下的意思是，他会以此为由，说我不配中状元。不仅如此，他还会说朕偏袒，有失公允。到时候，即便你的文章写得再好，也会被人质疑。陛下，相信我，我的脑海中有千年龙虎榜的殿试真题，我就不信拿捏不了你们。今晚不回去可以吗？我娘子还在家等着。难道沈淑仪在你心中比朕还要重要？这题该怎么回答？在线等，挺急的。这该死的宿棍，怎么就揪着我宁家不放？当初若不是你在青山县那么张狂，哪来的这些破事？绝对不能让那个宋棍考上状元。放心，他中不了。具体怎么做？在京城去散布谣言，就说秦川是女帝养的面首。妙啊！就算他过了乡试、会试、殿试这一关，他就过不去。连中3元什么意思？猪一样。平日里让你多读书，这都不知道。宁少爷，乡试中者称举人，第一名就是解元；会试考中者称贡士，第一名称会员；殿试是所有贡士均可参加，所有参加者均能获取进士资格，第一名称为状元。连中3元就是在乡试、会试、殿试中均取得第一名，集身兼、解元、会员、状元3个称号于一身。这也太难了吧？是的，1300多年的科举历史中，连中3元的一共只有10余人，所以他秦川绝不可能做到。不过以防万一，我们还要在阅卷上做手脚。殿试的卷子是虎明的，阅卷官里有咱们的人吗？阅卷官里有3个是咱们的人，只要秦川的文章不是好到所有人都看得出来，咱们就能让他落榜。再加上谣言，万无一失。大哥英明。中了，中了，川子，你中了，中了，川子，你中了！你看，第一名，解元，你是解元。
相公，你高中了。不慌，后面还有会试。秦川，你中了血缘，可喜可贺。多谢陛下。陛下，秦川高中解元确实值得庆贺。不过臣听说秦川与镇国公往来密切，常出入镇国公府。这乡试的考官又是镇国公的门生，这其中怕是有猫腻吧？宁承恩，你这是在说老夫科举舞弊？镇国公息怒，本相只是觉得科举应该公平。宁大人，你想说什么？为了让大家信服，你公开考卷，让大家看看是否实至名归，以正视听。宁相说的有理，公开考卷，大家一看便知。是啊，这样才能堵住悠悠众口。好，既然有人质疑，那就公开秦川的考卷。云清，去取来。是。我用的是苏轼的“行赏忠厚之治论”，就不信你还能挑得出毛病。赏宜从予，所以广恩也；罚宜从去，所以慎行也。这文章开门见山，以仁政立论，这是策论的正统写法。故人可过也，亦不可过也。这篇文章，诸位爱卿以为如何？陛下，这篇文章破题新颖，立论深刻，引经据典而不落俗套。尤其是那句“人可过也，亦不可过也”，把赏罚两端的道理说得明明白白。陛下，这卷子是陈阅，陈阅卷多年，从未见过这样的文章，600来字，字字珠金，掷地有声。此文定为第一，当之无愧。该死，他不过是一个送棍，为什么会写出这样的文章？宁爱卿，你方才说恐有猫腻，如今考卷公开，满朝文武都看了，你觉得这篇文章配不配得解元？朕再问你，你说秦川与镇国公勾结舞弊，没有证据，就在朝堂上信口雌黄，诬陷忠良。宁承恩，你好大的胆子！臣知罪。宁承恩，朕告诉你，地名是众望所归。秦川的考卷是经过8位阅卷官共同评定的，你若再敢无端质疑，朕定不轻饶。臣遵旨。周举人，会试那边准备的怎么样了？大人放心，都安排好了。主考官钱牧之是您的门生，会全程盯着秦川。秦川答卷的时候，他写一个字，钱牧之就会记一个字。告诉钱牧之，千万不能出差错。属下晓得。谢大牛，你呢？宁相放心，学生已经准备妥当，就等钱大人了。这一篇策论可以用苏轼的《范增论》：物必先腐也，而后重生之；人必先移也，而后缠入之。物必先腐也，而后重生之。这秦川的策论居然写得这么好，他真的是个天才啊！大人为何一直站在我的旁边？看你有没有作弊。那看吧。你的考卷本官都记下来了，这下子看你死不死。川子，你又中了第1名，贡员，你是贡员。夫君，你离状元只差1步了。秦川中贡元了，中了解元贡元，就差状元了。大周开国以来，连中3元的不过10余人，要是真中了状元，那可了不得。再差1步，我就是状元了，就可以立法了。秦川，老夫恭喜你。多谢国公爷。秦公子果然是天才，连中2元，大周开国以来能有几人？若没有姑娘每日不辞辛劳为在下讲解经义策律，我也考不过。秦公子客气了。秦公子，婉莹有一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姑娘请讲。婉莹觉得秦公子不仅才学过人，而且心系天下，为百姓奔走。婉莹心中对公子十分。
姑娘，我有些口渴，你去给我倒杯茶来。长公主，茶就在您手边，本公主就要你倒。秦川，你注意点。长公主，我什么都没做。他那眼神都快把你吃了。哈哈哈哈哈哈！秦川，你中了谢元，又中贡元，离连中3元只差1步，朕心甚慰。多谢陛下。恭喜秦贡元连中3元，指日可待。大周开国以来，连中3元的不过10余人，秦贡远若能做到，必成千古佳话。是啊，秦贡元才学过人，我等自愧不如。陛下，秦川中贡元确实可喜可贺，但为了让大家心服，臣以为应当公开秦川的会试考卷。臣想看看秦贡元的才华。宁相，你又来。陛下，臣不是针对秦川，臣只是仰慕秦贡元的才华。宁承恩，你上次公开乡试卷子还没闹够。郑国公，上次公开后，秦川的文章确实令人折服。怎么？难道秦川的会试考卷见不得人？陛下，臣愿意公开考卷。好，云清，取秦川的会试卷子来。陛下，范增论，物必先腐也，而后重生之；人必先移也，而后缠入之。西管仲至奇，好文章，尤其是物必先腐而后重生这8个字，振聋发聩。陛下，这篇文章破题新颖，立论深刻，言之有物。只是管仲是谁呀？至齐，齐国又是哪个国家？陛下，臣有本奏。讲。臣要弹劾秦川会试考卷抄袭的是我的文章。这是怎么回事？什么抄袭？这怎么可能？谢状元，你说我抄袭，可有证据？哼，当然有。你这次会试的策论抄袭的是我3年前写的一篇文章，这是学生3年前写的范增论，当时曾给几位同窗看过，他们都可以作证。而秦川的会试文章与我这篇文章一字不差。谢大牛，你可知道诬陷科举舞弊是什么罪？郑国公，学生知道，但学生所言句句属实，不怕查。秦川，你有何话说？我没有抄袭，请陛下明察。翰林院大学士，去查一下谢大牛的文章。陛下，这篇文章从纸张上看确实有点年头了，这下子看你怎么翻身。云清，怎么办？谢大牛，传你几位同窗。谢大牛，你这2位同窗来得好快，怕是早有准备吧？我且问你们2个，谢大牛的这篇文章写于何时？写于3年前，当时草民亲眼见过。没错，当时我就读过了。难怪考试当日主考官一直站在我的身后，原来是记我写下的内容，然后让谢大尼誊抄，记性真好啊！人证物证齐全，秦川科举舞弊，实乃杀头之罪。这样的人能进士及第，乃是天下人的耻辱，必须要立刻拿下。臣等复议，臣复议，科举舞弊，罪不可赦。请陛下将秦川拿下，彻查此案。秦川欺君罔上，必须严惩。秦川，这一次你插翅难飞。不仅能够拿下你，还可以让我的名气更上一层楼。秦川，你的策论现在是我的了。陛下，老臣以为此事有蹊跷，需要详查。郑国公，此事还有什么好查的？已经这么明显了，难道你想包庇秦川吗？纸张可以作旧，那谢云鹤从没进过考场，是怎么知道秦川的考卷的？你让秦川证明这文章是他写的。秦川，你能够拿得出来证据吗？我确实拿不出来。形势对秦川越来越不利，皇姐，这明显是做局啊！你作何解释？陛下，
臣有几个问题想问谢状元。准。谢状元，你说你这篇文章写于3年前，那我问你，你这篇文章的题目叫什么？范增论。范增是谁？是我虚构的一个人。那我再问你，你这篇文章的核心观点是什么？务必先腐而后重生，治国当先顾根本，后御外敌。你文章中所举的例子是谁？是管仲、智齐。管仲是谁？管仲也是我虚构的人。管仲、智齐，齐国是哪个朝代？哪个国家？这是我读的一本古籍上看到的。什么古籍？作者是谁？成书于何时？哪个朝代有记载？陛下，臣这篇策论所有典故、人物、史实，皆出自臣读过的一本古籍。而谢状元说他的文章写于3年前，那请问他3年前就读过这本古籍，为何今日却说不出古籍的名称、作者和朝代？谢大牛，你说你的文章写于3年前，那你倒是说说，你从哪里看到的管仲和齐国？谢状元，你尽管说，本相为你做主。是从一本未署名的古籍中看到的，可能是游记。时间已经过去了3年，记不清也是正常的。那我再问你，范增论中务必先腐也，而后重生之这个典故来自于哪里？这都说了是杜撰和游记上看到的。那文章中范增被离间之事，其中的项羽是谁？陈平的反间计是怎么回事？谢状元，你连这些最基本的问题都答不上来，却说这篇文章是你3年前写的。你写的文章，你连里面的典故都解释不清。谢大牛，你怎么连自己文章里的典故都说不清楚？典故都用了，那里面的故事讲不清楚，是不是太奇怪？完了，我要是把真相说出去，宁成娥这是要杀我全家。谢大牛，说话。陛下饶命！是臣一时糊涂，嫉妒秦川的才华，请陛下饶命。陛下，臣还想询问主考官钱大人几个问题。准。钱大人，会试当日，你为何一直站在臣的身旁？本官是在巡查考场。那为何只站在臣的身旁，其他考生都不巡查？钱大人，谢大牛手中的那篇文章与臣的会试文章如出一辙，而考试当日，你一直在记臣的道卷，是不是把臣的文章记下来，交给了谢大牛？你血口喷人！钱牧之，你身为考官，若真做出泄露考题、串通舞弊之事，该当何罪？臣罪该万死。来人，将宁承恩、谢云鹤、钱牧之和这2个同窗一并拿下，交由大理寺严审。你们干什么？秦川，你受委屈了。陛下，只要能还臣清白，臣就心满意足了。好，从今日起，你安心备考殿试，朕等着你连中3元。臣遵旨。皇姐，看了一下午了，这份奏折还没翻过页。云清，你说朕是不是太自私了？皇姐何出此言？秦川有娘子，朕却总是占着她的时间，让她陪朕习政、喝酒、聊律法。沈淑仪那边怕是会不高兴。皇姐，喜欢就去抢啊，怕什么？胡闹！去喊秦川来，就说朕有要事相商。等等，算了，今晚让他回去吧。皇姐，你不是说有要事吗？没什么要事，朕只是想让他陪朕说说话。朕看奏折，你去忙吧。周婉啊，周婉，你是皇帝，你怎么能跟一个女子抢丈夫？秦大人，长公主，
皇姐请你去御书房，说有要事相商。长公主，能否转告陛下，今晚我娘子在家等我，我明夜一早进宫面圣。皇姐今晚心情不太好，怎么了？你去了就知道了。陈秦川参见陛下。来了，坐吧。陛下，心里有事。没什么要事，朕只是想找个人说说话。秦川，你说朕是不是很任性？陛下言重了，陛下日理万机。朕就是不想一个人待着。朕是皇帝，天下人都觉得朕无所不能，可朕也是人啊，也会觉得孤单。陛下，秦川，今晚留下来陪朕，好不好？朕知道，天下人都觉得朕无所不能，朕是皇帝，不该跟一个女子抢丈夫。可是，你那天晚上在朕这里过夜，你忘了？陛下，朕不是要你负责，朕是皇帝，不需要任何人负责。但朕想让你知道，那晚的事，朕没有后悔。秦川，你应该对朕负责，不是因为你做了什么，而是因为朕把你当成了这世上唯一能说真话的人。陛下，臣今晚留下来。真的？秦川，朕发现朕离不开你了。秦川，朕发现朕离不开你了。周婉虽然看起来强势，但总归是个女人啊。秦川，朕问你一个问题。陛下，请问。你说天下间的女子是不是很多都不喜欢朕？陛下何出此言？那些世家贵妇背后都叫朕避机司晨，说一个女人不该坐在龙椅上。那些普通百姓家的女子觉得朕是皇帝，高高在上。秦川，你有没有办法让天下女子都喜欢朕？陛下，臣有个办法。什么办法？这是不是太大逆不道了一点？朝中那些老古董还不把朕骂死？臣这个办法是唯一能让天下女子都记住你，并且感恩你的办法。可是这也太……陛下，等臣连中3元，位极人臣，到时候还有人敢说吗？连中3元，我没信心。陛下，相信我吧。这天下间，你是我唯一能够相信的人。那就等臣连中3元，陛下再做决断。好，那你要答应朕，一定要连中3元。你若连中3元，朕给你奖励。什么奖励？暂时不想告诉你。我去，想不到陛下也有这番小女儿家的姿态。殿试开始，考题是。陛下，且慢。御史大夫，你有何事？陛下，臣有一事，必须在殿试开始前说清楚。说。陛下，近日京城盛传，秦川是陛下养的面首男宠，靠裙带关系才连中2元。御史大夫，你血口喷人！谣言开始了，看你秦川怎么办！放肆！何人敢如此污蔑？陛下息怒，臣只是转述坊间传言，此事已经传遍京城。若殿试仍由陛下出题，陛下钦点状元，恐怕难以服众。这话有几分道理。是啊，万一秦川真中了状元，别人会说闲话的。御史大夫，你口口声声说传言，可有证据？臣没有证据，但传言已起。为了朝廷的公正，为了科举的公平，臣建议殿试不应由陛下出题。众爱卿以为如何？陛下，臣以为御史大夫所言有理，殿试乃国之根本，定状元乃天下大事。既然有传言，就该避嫌，请陛下三思。为了堵住悠悠众口，应由翰林院6部尚书和丞相共同出题。你们就这么着急欺负秦川吗？秦川，你怎么说？陛下，臣愿意接受翰林院6部尚书和丞相共同出题。秦川，你可想清楚了，那些人出的题定会刁难于你。臣不怕刁难，臣只怕有人输了还不认账。宁大人，
你说呢？这小子居然敢接！好，既然秦川自己都同意了，那就这么办。啊，那我们怎么办？既然如此，殿试考题就由翰林院6部尚书和丞相共同拟定。陛下圣明。你们想刁难秦川，朕倒要看看你们能出什么题。出什么题好？既要难，又要让人挑不出毛病。不如出10道算术题吧。啊，算术？殿试从未考过算术。哼，正因为没考过，才显得我们用心。而且算术这玩意儿，不是读几本书就能会的。他一个宋棍出身，能懂什么算术？妙，就这么办。秦川，没想到我们会出算术题吧？不是，这是什么题？算术？殿试怎么考算术？10道题，我1道都不会。一元二次方程、勾股定理、鸡兔同笼，这不就是小学5年级的数学题吗？拜托，你们出题能不能有点水准啊？这不是往枪口上撞吗？虽然我是文科生，但这些题现在小学生都会做。宁承恩，你们出的这是什么题？殿试从未考过算术，你这是存心刁难。郑国公，既然是选状元，那天文、地理、术数、算学都应该精通。若连这些基础算术都不会，如何配得上状元之名？你再说了，题目是翰林院和礼部尚书共同拟定的，又不是本相一个人说了算。郑国公若是不服，可以问问其他大人。你们好得很。陛下，宁承恩他们出了10道算术题。算术题？这秦川怎么答得上来？秦川，你可一定要答出来啊！你要是输了，我黄姐的面子往哪儿搁？这些人也太没用了吧，1道都不会。太难了，我1道都不会。考策论和经义，我还可以胡扯几句，算术不会就是真的不会。秦川居然还在答题，宁相，他不会连算术都会吧？哼，他没上过几年学，算术是需要天赋的，他不可能答得上来。真是搞笑，这些题在现代连小学生都不做，没想到到了古代，居然成了刁难人的难题。他居然笑了，难道他会？怎么笑得让我有些毛骨悚然？他是不是真的会？黄姐，我好紧张，朕比你还紧张。宁相，我看秦川奋笔疾书的样子，我怎么忽然好紧张？闭嘴！本相比你还紧张。秦川，老夫好紧张。奇怪，除了我不紧张，大家都很紧张。陛下，臣答完了。不是，他真会啊！我只会2道，我1道都不会。答的什么呀？天书一样，我根本看不懂。现在当殿阅卷。宁相，他不会真的会算术吧？一定是瞎写的，他怎么可能会算术？肯定是瞎写的，没有答出来。云清，你说秦川能答对几道啊？我不知道啊，黄姐，我连题目都看不懂啊。小子，一定不要让我失望啊！妙啊！太妙了！大家看这道鸡兔同笼题，秦川用方程求解，简洁明了，闻所未闻。还有这道勾股题，秦川用的方法还是叫方程，设水深为叉叉，芦苇长为鸭，那不叫叉叉和鸭，
那叫 X 和 Y。什么 X 和 Y？ 这就是叉叉和 Y。算了，不重要。且得水深1丈2尺，芦苇长1丈3尺，完全正确。陛下，秦川的10道算术题全部答对，而且解法新颖，逻辑严密，堪称天才。不可能，这不可能！他一个宋官怎么会懂算术？一题没错。老陈家世代研究算术，秦大人10题全对，而且解题思路比老陈所学先进了不知道多少。陛下，秦大人乃是奇才呀！策论文章天下第一，又精通算术。秦川，跟老夫说说，你还有什么不会的？传朕旨意，殿试结果，1甲第1名，状元秦川。连中3元，大周开国以来第1人。臣多谢陛下隆恩。秦川，你没有让朕失望。陛下，臣既然已经高中状元，那么臣与宁相的赌约也该兑现了。宁相，当日你亲口说，若我能连中3元，你即刻辞官，永不入朝。满朝文武皆为见证，怎么宁相想反悔？宁承恩，当日你亲口所言，老夫听得清清楚楚。你若敢反悔，便是欺君之罪。臣年老体衰，恳请陛下恩准臣告老还乡。陛下，臣还有本奏。准奏。臣已经拟好律法修订草案，请陛下预览。大周律修订草案第1条，巨额财产来源不明罪，凡官员及其家属财产明显超过俸禄，且无法说明合法来源者，以本罪论处。好家伙，秦川这是一刻都不让宁承安活，刚中状元，这条律法就来了。第2条，环境污染罪；第3条，食品安全罪；第4条，非法高利贷罪；第5条，强迫交易罪；第6条，开设赌场罪。陛下，这些律法条条都是为百姓谋福祉，为天下立规矩。老臣复议。臣复议。秦川，你这是要断了天下官员的活路，你不得好死！来人，把宁承恩押入大牢。好，传朕旨意，即日起，秦川任刑部侍郎，主持律法修订。你来做什么？来看我的笑话？宁家被抄家了，你买的那些染坊、酒楼、码头、当铺、赌场全部查封。秦川，饶了我，求求你！秦川，我可是你叔叔啊，亲叔叔啊，放过我！你们宁家贪的那些银子，够死100次了。秦川，我可是你亲爹，只要你放过宁家，我可以让你娘的骨灰迁回宁家祠堂，让她以宁家发妻的身份安葬。不用了。什么？我娘不需要回宁家祠堂，我会给她立一座新坟，以秦家之母的身份，堂堂正正的安葬。秦川，你娘到死都想回宁家，你不能替她做决定。我娘想回的不是宁家，是一个公道，而这个公道，我已经替她讨回来了。淑仪，你这是？夫君，我要走了。去哪儿？回青山县。为什么？你是状元了，是刑部侍郎了。你参加琼林宴的时候，站在你身边的应该是穿着凤袍的女帝，不是我这样一个青楼出身的女子。夫君，我配不上你，你能让我做这几个月的状元夫人，
我已经很满足了。淑仪，你听我说，陛下喜欢你，需要你，他可以帮你做很多我做不了的事。淑仪，你觉得我是那种嫌贫爱富、贪图权势的人吗？我不是这个意思。我从一开始就知道你的身份，你是青楼女子，没错，但你也是这世上最善良的女人，没有你，我走不到今天。淑仪，你信我吗？信。那就等着，我会让你穿上凤袍。你要造反吗？凤袍不是只有皇后才能穿的吗？胡说什么？看夫君的。大周女子无论贵贱，大婚之日皆可凤冠霞帔，身着凤袍，旨意朕已经下了。陛下圣明，效果怎么样？很多人都说朕是有史以来最好的皇帝，那就恭喜陛下留名青史了。你让朕下这道旨意，其实是为了沈淑仪吧？是，也不全是。臣是为天下女子请命。秦川，你知道朕最欣赏你什么吗？请陛下明示。你从不掩饰自己的私心，但你的私心总是和天下人的利益连在一起。陛下，从今以后，他们大婚之日穿上凤袍，就会想起这是陛下赐给他们的恩典，他们会感激你一辈子。秦川，你真是个妖孽！淑仪姐姐，你不用走了。你说什么？不用走了？对，陛下已经下旨，从今以后，大周女子大婚之日，皆可凤冠霞帔穿凤袍。对，以前只有皇后才能穿的凤袍，普通人大婚当日都可以穿了。淑仪，你信我吗？信。那就等着，我会让你穿上凤袍。夫君成功了，川子他太会了，我都快感动哭了。闭嘴！一个大男人，哭什么哭？秦川，朕答应过你，你若连中3元，朕给你奖励。什么奖励？秦川，朕要给你一个奖励，一个小宝宝。